大家好，我是 X 纵横，今天我们继续带来空中浩劫系列中国版的传奇神机组川航8633航班。当时飞机在9800米高空时，驾驶舱风挡玻璃突然掉落，副机长被巨大的气流吸到窗外，最后机长临危不乱，沉着冷静，力挽狂澜，成功迫降成都双流机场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当时到底什么情况。2018年5月14号6点30分，重庆江北国际机场，四川航空公司8633号班机起飞前往拉萨，全程3个多小时，机上128人，航班采用双机长制，去程是一个机长，回程则是另一名机长。这次直飞的第一机长刘传健，1972年出生，重庆人；直飞回程的第二机长梁鹏，1984年出生，成都人；副机长徐瑞辰是一名90后，客舱空乘人员5人，安全员1人。这条航线对机组来说再熟悉不过了，他们已经飞过上百次了。目前为止一切正常。6点57分，飞机爬升到9800米，开始自动巡航，直到降落前，飞机将由自动驾驶系统操控。机组这时也解开了安全带的肩带，适当的放松，而腿部的安全带并未解开。第二机长这时也到客舱内休息。7点07分时，驾驶舱副机长前挡风出现裂纹，这种情况实属罕见，因为高空高速飞行的飞机，其外中内的3层玻璃韧性超强，是普通玻璃的2-3千倍。机长伸手摸了摸，发现是内层玻璃破裂了。一般来说，剩下的另外2层玻璃依然能够抵挡舱内舱外的巨大气压差。谨慎的机长随即向地面空管中心进行了报告，申请下降高度，返航成都。可突然，前风挡裂纹越来越大，机长决定到最近的成都双流机场紧急备降。我们来听一下当时的真实录音。成都出生的8633，听见？现在有点故障，我申请下高度。8633下8400尺，下8400我要返航了，我现在风挡裂了。啊，风挡裂了是吧？哎，对的。下8633这次是返航重庆吗？返航成都。备降成都是吧？对。机长和空管的对话话音未落，风挡玻璃突然爆开。8633收到了，你先下8400尺。导致驾驶舱失压，因为高空中飞机内的气压是远高于外部气压的，副机长上半身直接被巨大的气流吸到了机舱外面，所幸腿部系了安全带。机长刘传健看到副机长被吸到驾驶舱外，他想伸手去抓，可他根本就够不着。此时的高空-40度左右，驾驶舱内险象环生，寒冷的大风开始往驾驶舱猛灌，刮在身上就像刀割一样，而大风又加速了体温的降低。驾驶舱内此时的噪声非常大，无法听到无线电，机组的每一个动作变得非常困难，时间一长，他们很有可能会因失温和缺氧而死。1990年，英国航空5390号班机也发生过驾驶舱风挡脱落事故，机长被吸到了窗外。幸运的是，瞬间失去意识的机长，他的双脚被方向盘缠住，才避免被吸入空中。那架飞机最后在副机长的顽强操作下，才惊险成功降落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川航8633的机长之前也很熟悉5390号航班的事故，但川航8633高度是更高的9800米，导致气压差更大，温度更低。当时川航8633驾驶舱显示屏上全是故障警报信息，机长顶着低温和缺氧的风险，奋力操控飞机，想让飞机平稳下来，因为目前能救下飞机和乘客的只有他了。接着驾驶舱和客舱的门也被强大的气流冲开，客舱也面临失压的危险，氧气罩自动脱落下来，如果氧气面罩用完导致缺氧，将有集体失能的风险。我们之前的聊过的幽灵航空就出现了诡异的一幕，机上所有人意识模糊，最后可怕的结果就是飞机燃油耗尽，高速俯冲坠向地面。但好在8633的氧气面罩足够每个人使用55分钟，而驾驶舱的机长因为风太大，根本就无法把氧气面罩戴上，靠着顽强的意志力操纵飞机，但人的生理极限是无法支撑太久。机长决定降低高度，因为客舱失压时飞行的安全高度是7300米以下，这样才不会出现因缺氧而导致集体失能的情况。同时，机长开始减速，因为这样可以避免其他可能出现的飞行故障。1988年，美国的阿罗哈航空243号班机高空飞行时，头等舱的顶部完全被掀开，一位空乘人员直接被吸出舱外，机组也是减速，才避免机头与机身的解体。最后，他们奇迹般的安全降落。随着飞机的减速和下降，此时驾驶舱和外面的气压差已经大大减小。副机长后来爬回到自己的座位上，而此时还在客舱内的第二机长一番努力赶到驾驶室查看情况，关上舱门后赶紧坐下，系好安全带开始协助。他发现飞机的控制面板已经翘了起来，被严重损毁，
导致自动驾驶已经无法使用。此时的机长完全是靠肉眼的目视操控飞机飞行。第二机长给他们戴上了氧气面罩，于是第二机长就开始给机长按摩，防止机长身体冻僵，并给机长提供导航信息。而刚回到座位的副机长虽然受了伤，又顶在风口的位置，他还是尽自己所能，每隔一段时间向空管中心发送一次7700的紧急代码，以提醒其他航班进行避让。第二机长开始向空管中心单向的盲发信息，但听不到空管中心的声音，因为风声太大了。随后，空管中心将8633的飞行航线全部禁控，成都双流机场也迅速清出了跑道，救护消防人员随时待命。飞机渐渐接近跑道，机上所有人员做好了防撞准备。最后，飞机以时速287公里落地。飞机在跑道尽头稳稳地停了下来，成功迫降，机上128人全部生还，创造了一个奇迹。副机长后来也痊愈出院。最后，事故的调查报告显示，本次事件的最大可能原因是右风挡玻璃的密封硅胶发生了破损，导致内部存在空腔，外部水汽大量渗入后，电源导线被长期浸泡，导致绝缘性能降低。在风挡左下部位的拐角处持续放电，导致局部高温，挡风玻璃因此破裂。最终，高空中驾驶舱内外的压力差将风挡从机身扯下。这次的8633备降，对于飞行员的生理和心理都是非常严峻的考验。2018年6月8日，机长刘传健被授予中国民航英雄机长的称号，500万元奖励；第二机长梁鹏奖励200万元，其他乘务人员各奖励100万。对此，您有什么看法？欢迎评论、点赞、加关注，解锁更多精彩内容。你的订阅和关注就是我们继续做下去的动力。长按点赞也能让我们做出更好的视频。生活是美好的，我们下期再见。